大家好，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我的美食频道。今天我会分享鸡胸肉的一种美味做法，简单又好吃，家人都非常喜欢。首先，我们准备2块鸡胸肉，从中间先对半切开。切成小条，和手指差不多粗细。你在哪个国家观看我的视频？如果可以，请在评论区告诉我，我会非常高兴。鸡肉切好之后可以腌制，加2克盐，1克五香粉，1克花椒粉，小半勺白糖，再加一点胡椒粉去腥，然后加1勺淀粉，1个蛋清，抓拌均匀。腌制半个小时，保证鸡肉入味儿。在腌制鸡肉的同时，准备裹粉。1碗玉米淀粉，加上1克泡打粉，搅拌均匀。在淀粉中放入鸡肉，抓匀，让鸡肉都均匀地裹上玉米淀粉。再过筛掉多余的淀粉，锅里多倒油，油温要热，把筷子放进去冒大泡就可以了。鸡肉放进来，炸至金黄，翻拌一下，让受热更加均匀，炸至金黄色捞出来。这样做的鸡肉外脆内嫩，口感酥脆，大家都超级喜欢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点赞订阅我的频道，每周都会有简单好吃的家常美食分享。我是香香，我们下期再见。